这阵子行经汐止中山高联络道的时候，可以看到匝道下桥的里门街、中正路口四边老建筑都换上了粉彩色的外观，窗台也花花草草很不一样。原来是三家民间企业一起发想完成的一项老屋新装计划。黄金四角发想人除了希望为汐止打造一个全新的彩色门面之外，也期待借此带动城市美化，让老旧社区都能变美丽。秋冬季节，汐止多雨潮湿，许多老房子看起来都老旧灰暗。为了让汐止老旧社区有新的面貌，三家民间企业共同合作发想了一个老屋新装计划——黄金四角，把里门街、中正路口四边的老房子进行了粉彩色系的大改造，很创新，可以增加汐止的美丽。OK， 觉得很漂亮吗？漂亮。老百姓大家都用一点心，像这样子做的时候，它原来的包括铁皮屋都可以漆成跟原来的建筑物同样的颜色，所以这样的整体美感就有了。汐止其实是一个非常美丽的一个地方，而且在早期我们有一个水反角这样子的故事，为什么我们没有把这样子的故事给发扬，让很多的城市来知道我们的汐止有什么样的一个景观特色，所以让我兴起了我要在我们的入门处，我们的汐止第一个门面的地方，我去营造所谓的黄金四角地方。我们一些企业啊，就是有建议说这个地方的公共建设一个回馈啊，就提出了这个黄金四角的一个碗面计划。所以说从以前呢、来讲话的景观，经过他们的投入人力物力之后啊，整个的一个景观呢、都已经改观了。发想人张怡君表示，先前前往多个欧洲国家旅游，看见许多国家的老建筑都有许多粉彩色的外观和漂亮的花台，觉得汐止老社区也能有改变的机会，便与地方里长和商家屋主们讨论改造计划。几个月下来，也让汐止有了个全新的门面。如果说大家很仔细的去看，我走的有一点点就是欧洲的风味，小城镇的风味，呼应早期汐止在水反角这个地方的人文特色。所以说我们慢慢的来改造，其实在这么一个美丽的城市当中，文化是需要被经营被带动的。非常谢谢我们这个非常有心的一些企业人士啊，来对地方的一些公众事务啊，来支持我们啊，让我们的这个地方整个感觉说改建整个改善之后啊，美轮美奂。智慧里长说，老建筑拉皮和彩妆能翻转老旧社区，也可能增加外地人来汐止休闲的意愿，带动观光，为汐止带来商机，因此也期待能有更多的老屋新装，为老旧社区增添新风貌和新活力。记者李一凡，汐止采访报道。